对不起，赶紧脱了外衣，不会着凉的。不用，赶紧脱了外衣啊，会着凉的。没事，不用。你看我干什么呀？人家替你脱衣服，又不是替我脱。你忘了我已成亲了，但是我没忘呀。还不回去换身衣服，冻死你！冻死我岂不是更好啊？盟约自动解除，你一个有钱有权的小寡妇，不用看婆母脸色，不用伺候夫君，洗手做羹汤，岂不美哉？这话好像说的有点道理，要不你就此自裁？才喝了两碗酒酿苏山，你就醉了。李克，你不是流连于烟花酒肆的浪荡公子吗？就这酒量，怎么？我没生气。你先起来回去。你没生气干嘛吃柳娘的醋啊？我没有吧。顾叔叔，我好冷啊，我好冷。你先起来。我好冷啊。醒了吗？我头痛，还醉吗？头痛，醒了吗？我错了。哎呀，走！若若，快！走！若若。我有吗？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困了。你困了去书房睡啊？我都睡了三天书房了。这是我的房间，我爱让谁住就让谁住。哎呀，不行了，我的腰太疼了。来，你给我起来。你家的榻实在是太硬，我受不了了，你就可怜可怜我吧，好不好？来，你给我起来。哎呀，起来。咱们别吵架了，咱们和好吧。不行。